腊戌市军事管制委员会，以下简称腊戌军管会群众工作组，到腊戌市各社区召开群众工作会议，旨在让更多市民了解第一特区当前关于腊戌市的政策，走进群众中，帮助群众解决问题。当天中午，群众工作会议在腊戌市三号召开，腊戌军管会群众工作组负责人、桂盖县县委副书记李新海出席会议，腊戌军管会市区环卫工作组负责人及腊戌市三号、四号的群众代表参加会议。会议上，李新海副书记向参加会议的群众代表转达了缅甸民族正义党党中央、缅甸联邦第一特区政府及同盟军军事委员会对腊戌人民的关心和亲切问候，并讲述了正义党、特区政府当前关于腊戌市的有关政策。随后，李新海副书记围绕治安、网络通讯、针对腊戌征兵政策等问题做了讲话。关于治安问题，李新海指出，虽然同盟军在入城后加大了对盗窃、吸毒、贩毒等工作的打击力度，迅速有效地打击了一些犯罪分子的嚣张气焰，同时特区警察局治安队的进驻也让市区治安得到了极大改善，但对于整个腊戌市而言，治安工作仍然需要加强。对此，李新海副书记在会议上动员腊戌市民积极对各类违法犯罪行为进行检举揭发，共同维护好腊戌市的治安工作，同时民众也要对于执法者进行监督，对腊戌的治安工作提升提供宝贵意见。对于网络通讯问题，李新海副书记表示，为解决当前腊戌市区网络通讯问题，腊戌军管会已指示在各社区都安置一台网络服务器，并供居民免费使用，希望民众通过网络将当前腊戌市的现状告知亲朋好友，让更多腊戌市民能够返乡，也让外界能更直观地看到当前腊戌市恢复的状态。此外，为尽快恢复市区网络通讯，目前有关团队正在对部分网络通讯设备进行维修，线下腊戌市12社区已恢复 MyTel 网络通讯。针对腊戌市民关注的征兵问题，李新海副书记郑重说明，当前在腊戌同盟军坚决执行军事委员会关于不征兵、不纳粮、不抓壮丁的相关政策，并强调同盟军来自于民，服务于民，是人民的子弟兵，绝不会做有损害人民利益的行为。李新海副书记表示，一些人为了抹黑同盟军恶意造谣，对此希望民众不要误信偏听，继而对同盟军产生害怕的心理。会议最后，参加会议的群众代表纷纷对当前腊戌市区的状态及困难问题向与会负责人进行反映，与会负责人也及时予以回复解答。据了解，截止目前，李新海副书记带领的群众工作组已完成了多个社区的群众工作，下一步还将继续前往其余社区开展相关工作。